一朵朵粉嫩欲滴的花朵，装点树头，成为萧瑟秋天的一抹绝色。莺歌永吉公园一年四季花朵接力绽放，继超人气泡樟花廊道之后，媲美日本樱花的美人树与台湾栾树的金黄花絮交织成一幅美丽秋景。与志工一起爱护这片美景的永吉里长林茂哲表示，美人树花已经开了两成，预估连假左右会达到全盛期。从九月中旬啊开始都有花苞陆续在开，然后到十月中啊这个一个月左右陆续在开，都非常美。不止如此，入口处艳丽的大红仙丹仿佛正欢迎着游客，软枝黄蝉开得正盛又大方，为秋季再添生意。莺歌区长施明慧表示，占地4600坪的永吉公园内，还有3层楼的杰克与魔豆旋转溜滑梯，以及宛如童话故事里的蝴蝶荡秋千等多样游乐设施，是名副其实的花朵乐园。经过三期的规划，那现在呢，我们看到的是有小朋友最喜欢玩的沙坑，还有戏水池，当然也有很漂亮的 3D 立体的一个彩绘拍照打卡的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景点。廉价想出游，但又怕景点人挤人，何不就近拜访莺歌永吉公园，漫步美人树下，享受秋天的浪漫诗意。记者梁静的美学一个报道。